怎么了？不是，你怎么了？啊？哎，小蘑菇，哎。天天就知道喝酒，没别的事干了。哇，这都可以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邱道士，我们不会困在这吧？喂，臭道士，我跟你说话呢。喂，听不懂？我在跟你说话呢。哼，亏你还说得着。与妖道共困于鬼市，是你图下了不明。天目童有办法，静观其变。天目童有办法，静观其变。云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就过来看看你啊。公主那边没事儿吗？没事儿。那你坐吧。小蘑菇，我怎么感觉你今天好像闷闷不乐的？有吗？怎么没有？明明就有。你看你自己把被子弄的。我没事儿。你有什么事儿告诉我，我给你打抱不平。真没事儿。哎呀，你就别问了。行了，我跟你说，快说。烦死我了。就是那个老糊涂。他把我害的，你说？好笑吗？真的很好笑吗？不是，连你也嘲笑我是不是？没有。你看这样，小蘑菇，我帮你想个办法，一起好好惩罚一下这个老糊涂，好不好？快，就在这儿。哎，快打快！
干什么呢？嘿嘿，你们两个小家伙，居然要偷我的酒！不是，其实我们是个刚才我们干嘛来了？我们要跟你拼酒呢。什么拼酒？行，拼就拼！哎，你们两个小家伙，快来！来了！哎呀，来，就的，你就去吧。快来！哎，坐着，哎，快坐下。你坐下。倒上。小蘑菇，没看出来啊？你们两个小家伙还是个酒虫。其实我们不能。这不是吗？平时在宫里管得严，也不让喝。这不来找前辈你借点酒喝吗？好眼力，有眼光。现在整个宫中啊，就你最识货。对，喝酒，喝酒，来，喝酒。来喝酒，必须喝这酒，来喝。哎，前辈呀，你看，光喝酒也没什么意思，菜还少，要不然我们给你变个戏法吧。好啊，是不是？我最爱看戏法了。那要先把眼睛蒙上，这个戏法才好玩。行吗？好。那得罪了啊，前辈。没关系。来。好。哎呀，前辈呀，这个人生难得须尽欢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呀，酒是粮食精啊，越喝越年轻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说这个戏法一定要把眼睛蒙上。好。哎呀，好。我忘了。怎么了？算了，哎呀，怪我了。这个戏法我给忘了。那你还变啥呀？不记着了这个。哎呀，我这脑袋不变也忘了，也没什么意思。喝酒吧。好，喝酒。接着喝。喝。哎。来，前辈敬您杯。妈，我来。您来。来，等你倒上。喝起来。喝。哎，来，倒上，喝，哎，喝呀，前辈，怎么了？我就不喝了。那怎么行啊？我想问你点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就是我，你说呀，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怎么了？不是，你怎么了？啊？哎，小蘑菇，你怎么了？哎，小蘑菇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样了呀？我还好。我以为我要拉死在这儿呢，我。怎么你会拉肚子的呀？谁知道啊？干拉的不是老糊涂吗？你说，我也纳闷了，他怎么就……
先坐会儿吧。云儿，你是不是把杯子拿错了？我真没有，那就是老糊涂的杯子，而且我眼看着他喝进去的。我来一天了。你先回去，我去陶公公那儿拿点药。也不早了，云儿，你要是再回去晚了，公主又骂你了。那我扶你回去吧。算了，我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天黑路滑，宫里复杂，快走吧。哦。那要不我就先回去了。走吧。走了。走吧。小老头。哦，干嘛去了？俩老头。三老头，干嘛呢？